Hello，各位小伙伴，大家好呀！这段时间闲来无事，也是泡在淘宝里面呢，无法自拔了。不经意间呢，就又剁手了一些喜欢的东西。这几天呀，都刚刚到货，一起来看看我都买了什么吧。这一个就是个也小时候的自发电动感单车 M1，它这个整体车身呢都是金刚的材质，体积可以说是非常的小巧，占地面积不大，仅仅只有0.5平米，就算是一个小卧室都可以轻松的放下。全包的工艺让里面的零件都多了一层保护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它这个有100档的阻力调节，而且是采用磁控来调节阻力，这样子就不会出现磨损的问题。而且传送带也是采用了安格鲁降噪皮带，整个使用过程可以说是一点声音都没有，还是特别适合在家里运动的。而且它还贴心的赠送了1年的会员，可以学习健身，跟着教练一起运动，有事没事就骑一下，比健身卡划算多了。前面这里的支架呢，还可以放些平板、手机之类的，锻炼的时候看看综艺或者私教课，更容易坚持下来。这一个可是咱们拍照拍视频的好帮手，浩瀚 M6 稳定器，它这个是专门为手机设计，而且解决了一些手机拍摄的弊端，真正做到了简单方便好用。最能体现这一点的就是通过这个模块化的摄像头来进行 AI 人脸跟踪，避免了 APP 与拍照功能的不兼容，拍照时节奏跟不上的问题。甚至为了方便，它这个摄像头呢还是磁吸式可拆卸的，拿取都十分的方便。另一个呢就是浩瀚 M6 稳定器啊，它可以支持左右360度旋转，俯仰335度拍摄，可以说除了不能全方位转圈圈拍摄以外，基本可以照顾到绝大多数的角度。平时拍摄呢也不用麻烦了频繁更换角度姿势，还是非常省力了。在整体仅重500克的同时，还能加装一些小设备，像我的麦克风啊、补光灯等等，这不就一个拼装式的相机了吗？当然了，它也自带了一个可磁吸拆卸的 RGB 补光灯，调节冷暖色彩等等都是没有问题的。侧边多个按钮可以辅助进行运动画面的拍摄，切换拍摄模式，其他多种功能，用途多，使用简单，性价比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平时我们不管是办公还是看剧，平板是少不了的，那么保护套肯定也是要安排到位的啦。我入手了一个肯制的720旋转磁吸式的 iPad 保护壳，可以说这个是买到我心里去了。它这里的后壳呢是采用了冰感雾面的效果，可以防止留下指印之类的东西，而且它整个保护壳都是比较耐脏的，不容易沾灰。后面的背板和保护套都是采用了磁吸的设计，吸力还是挺强的，甩都甩不掉，更别提平时不小心蹭掉的问题。觉得太大了携带麻烦，也可以分开使用，整个贴合起来严丝合缝，就算是不小心把水碰到了也都不用担心，因为它整个保护壳都是防水设计的，用纸擦掉就可以了。平时看剧也就相当于多了个支架，可以旋转，当然角度更多，用起来也更舒服。至于用久了弄脏怎么办？洗干净就完事了。保护的好可以当传家宝了。这么一说，想起来最近游戏的强度可谓是直线的上升，还是很需要一款游戏专用的机械键盘的。挑来挑去还是选了这个 K4 Pro 的机械键盘。说实话呀，对于排列特别用力的键盘呢，我还是更喜欢这种宽松一点、泾渭分明的键盘。100键呢也就足够使用了，该有的都有，多余的我们也用不上。它这个键盘呢是支持 MNC 和 Windows 2种系统的，可以蓝牙和有线连接，可以同时配对3台设备，而且自由切换。平时我们多设备办公起来用起来是相当的不错。它这个定位上是一款轻量克制化机械键盘，重量较轻，而且支持开源改键，可以自定义每个功能，可以根据自己的习惯喜好来改变。ABS 键帽和支持热插拔的轴体也都是可以自由 DIY 更换的，把自由发挥到了极致，可以自己打造一款喜欢的键盘了。而且还非常贴心的内置了隔音棉，打起字来没什么杂音，而且又能听到哒哒哒的声音，又不扰人，还是很贴心的。一天使用下来呢，整体感觉也是非常不错的。自带一力倾斜角度，加上2段式的脚撑的键盘，用起来舒服很多，而且全键无冲也是安排到位了。不得不说，好用而且细的键盘还是很贴心的。作为一个视频拍摄者呢，一个好的麦克风我们肯定是少不了的，可以很直接的方便我们后期的剪辑工作。当然了，好用的麦克风呢，都是咱们不断的尝试使用出来的。最近我发现了一款功能上非常不错，但是性价比超高的丽卡 MI Pro 的无线麦克风，也就是我手上拿的这一个了。它整体也是个小方块的设计，但是整体的重量还是比较轻的，本身续航可以达到8小时，而且作为一款麦克风，它居然可以快速充电，不需要充电仓，半个小时直接满电，出门录音完全没有烦恼。最值得注意的当然还是它收音方面，它本身内置的 DPS 主动降噪可以过滤周围70-80%的杂音，同时它有单声道和立体声道切换调整，信噪比高达95 dB， 而且平时我们录制声音，它还会同步储存备份一份音频。对开会、采访等等比较重要而且没法重复的场合来说，有这么一个功能，可以说规避了很多的风险，更有保障一些。它这款丽卡的麦克风呢，还可以进行4档的声音调节，可以采集更多的音频信号，声音还原度大大的提高了。最主要的是它的兼容性好，适用于相机、手机、手持式麦克风等多种设备，适用场景多，兼容性方面完全不需要担心，操作简单，也很适合新手小白的哟。以上就是我最近入手的好用而且性价比不错的好东西了，有喜欢的小朋友赶紧冲起来吧！